欢迎来到船只竞速文明，在这里航行距离越远，获得的绿宝石就越多。传说满级大佬一口气跑完赛道，成为世界首富，我高低得来尝尝咸淡。可刚进游戏的我只有艘破船，才航行了没几米就停下了，这么点距离就拿到一颗绿宝石，离财富自由还远着呢。这是系统提示，收集航行经验就能提升在水中速度，还能解锁更好的船。原来如此，这么多船只可以升级，现在就差航行经验了。一番收集后，终于能解锁了。这时后方传来熟悉的嘲笑声：“就你这破船，老奶奶过马路的速度都比你快。小孩哥，你小子不服就来比一场，获胜的人拿走对方的航行经验，你敢吗？”成交。随着广播声响起，各选手就位，比赛开始。我本想露脸，结果这家伙像火箭喷发似的冲了出去，是我的尾气吧？阿满小菜鸟，小孩哥你这家伙开挂了吧？算了，愿赌服输，我把所有航行经验都给了他。小爷我心情好，告诉你，那边的宠物系统对你有用。什么宠物系统？不同宠物功能不一样，我没工夫慢慢解释，我要升级去了，好好玩你的破船吧。原来还有这等好东西，我走近一看，好家伙，抽一次宠物居然要50块绿宝石，可我钱不够，得在滑行距离收集点绿宝石。当我怀揣80个经验时，发现这次滑行距离出奇的远，耐力耗完竟跑了100个距离。我明白了，航行经验越多，耐力越多。我掏出巨款购买了新的丛林船，先下水测试新船耐力。你别说，这船耐力和爆发力都强了不少，我一口气直接窜到200个距离，接着又到了257个。恭喜你获得27颗绿宝石，就差3颗绿宝石就能买宠物了。小孩哥借3颗绿宝石给我买宠物，为什么借你？难道我买宠物让你害怕了？真搞笑，借你几个绿宝石你还能玩出花来？呵呵，这小子上当了。恭喜阿蛮获得新宠物芭蕾舞猴，拥有技能比赛双倍绿宝石。我对照墙上说明一看，还真是。下一个船只解锁需要累计250枚航行经验，功夫不负有心人。现在我和小孩哥的船一样了，航行经验也攒够了，还有宠物，我有信心在下次比赛拿下他。估计他还没宠物，还是个穷光蛋呢。小孩哥，你小子敢接受我的挑战吗？能不能安静玩自己的，别给我送航行经验了？我的航行经验可比你多了。行吧，那就继续赌上所有经验。预热引擎那一刻，我突然觉得不对劲，这家伙的船竟然在飞。小孩哥，你还说你没开创造？我刚要下场把小孩哥拉下来。系统提示：比赛即将开始，各选手就位。我只能快速返回船上，连忙加速向前冲。不曾想旁边的小孩哥直接飞了过去，很快就消失在我视野里。我都不知道还能这样，目前只能祈祷他船只耐力不足。可我航行到643个距离，耐力燃尽了，还是没看到小孩哥。阿蛮菜鸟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小孩哥，你这家伙怎么弄的？我们船一样，你怎么快这么多？是不是你开挂了？当然不是，这都是我宠物的功劳。我去宠物商店一看，好家伙，这宠物能让船只比赛时双倍速度，功能这么强大，而且他还知道我现在手里有400多颗航行经验。你怎么知道我有400？我有我的门道，赶紧掏航行经验给我。阿蛮，我听说你学习很好，告诉我怎么才能提升学习成绩。给大家推荐一个让你逆袭满分的学习神器，那就是洋葱学园。它包含小树高全学段内容，把复杂知识点做成动画，5分钟让你吃透一个知识点。AI 拍题精学免费答疑，遇到难题拍一拍。AI 启发思考，而不是直接给答案，考试轻松逆袭到满分。现在去洋葱学园首页搜阿蛮，可以领取免费 VIP， 快去试试吧！我又能升级更好的船只了。糟糕，这一输一赢让小孩哥占了巨大优势，我要翻盘就得在宠物上找契机。恭喜玩家获得新宠物粉色鲨鱼，功能是可以把比赛得的绿宝石转成航行经验。先简单收集40个航行经验，我就开始了赚航行经验之旅。虽然前期行驶距离慢，但随着2个宠物发力，芭蕾猴宠物翻倍绿宝石，粉色鲨鱼把绿宝石变航行经验，我的船速和耐力慢慢提升起来。快到300距离时，系统新活动来了，赛道滑行可获得双倍绿宝石，这对我来说犹如天助，因为有芭蕾猴，我能直接获得4倍奖励。我马不停蹄重新冲刺，367个距离我就能直接赚150枚航行经验。我得趁小孩哥不在，赶紧提升自己，才有翻盘可能。终于攒到688颗航行经验，我直接更新了跳跳船。恭喜玩家获得跳跳船，可短暂飞行一会。原来这就是小孩哥船能飞的秘密。正说着，小孩哥突然回来了。刚才听说服务器有双倍活动，我回来晚了，太可惜了，不然你小子永远抵不过我。他说的对，我现在确实没胜算，得积攒实力，搞更多航行经验，还需要更多绿宝石。第一步先转绿宝石，为此我决定关掉粉色鲨鱼，不转换航行经验，直接赚绿宝石。新船只果然能短暂跳跃，引擎动力也很充足，我有信心这次能打破纪录，直接冲了出去。这初始速度加跳跃让我突破了1000格距离，而且还没停下的势头。现在我知道小孩哥为什么能飞了，船太快就在水上跳，等同于飞行，根本不沾水。1712格直接刷新纪录，加上芭蕾猴的双倍加持，总共获得370绿宝石，可以购买下一个宠物了。恭喜你抽到稀有宠物阿布布，技能是比赛双倍耐力。这项技能简直完美，装上3个宠物去跑道测试效果。刚开始没感觉，跟之前一样，
可到后面发现耐力调掉的确实更慢了。这不断增长的航行距离，让我有了挑战小孩哥的信心。随着距离不断增加，我直接飙到3000格距离。小孩哥，你等着，我回去升级一下船只，就来找你挑战。这艘船上还挂着一面海盗旗，直接拿下。现在是时候狂攒绿宝石了。我去船直接起飞了，而且体力消耗得很慢，最终停在了5400格距离，一口气赚了3000绿宝石。这次必须给我出个好宠物。恭喜阿蛮抽到鲨鱼宠物，属性是航行经验增加1.5倍。再把粉色海豚也加入组合，我觉得能凑出一个无敌的阵容。芭蕾舞女能让我的绿宝石翻倍，小猫头鹰能让体力翻倍，小鲨鱼会在跑完后增加经验。听起来很厉害，其实还是个废柴。但别忘了，粉色海豚能把翻倍的绿宝石全都变成经验。但是收集这么多经验又有什么用呢？看我来抽个满级宠物。等等，阿蛮，你这强盗把我的宠物还回来。行吧，给你。你以为我会真抢你的吗？阿蛮，咱们走着瞧，回头见。小孩哥居然直接消失了，只留下一道残影，这下彻底凉了。小孩哥抽到了满级稀有宠物，难道没有宠物能与他抗衡了吗？系统提示：这只新晋宠物能提供5倍绿宝石。我去，这只宠物和粉色海豚简直绝配，我太需要它了。但抽一次要3000绿宝石，我得再去跑一圈。虽然现在速度很快，但和小孩哥比起来还差得远。现在的首要任务是抽到新性宠物。虽然航行速度不断提高，我居然来到了终点，直接开始抽盲盒，出了个小东东怪。废柴这个已经有了，再抽2次，我去居然抽到了新性宠物，直接装备这6只宠物，我要赚得盆满钵满了，准备出发。阿蛮，你是要刷经验吗？没错，那我就陪你跑一圈。我去，小孩哥又一次变成残影。你怎么还没到终点？我都跑了好几遍了，真让人绝望。今天才通关了一次，他估计已经跑了几10遍了。但我现在已经拥有2万多经验了，我可以直接买下终极游艇。天呐，这次不知道快了多少倍！带着2万的经验，果然不一样，体力还剩很多。我觉得我也能通关好几次了。每一次通关之后，速度都有质的飞跃，快到我的游戏画面都卡住了。太棒了，10万点经验！小孩哥，属于你的时代已经结束了。呵呵，你是在逗我吗？我可拥有服务器满级宠物，无人能敌。那就来赛一场，赌上你的满级宠物。你不会是腿肚子转筋不敢了吧？吹牛谁不会啊？比就比。3、2、1，比赛开始。我的游戏直接卡出残影，只看到屏幕下方的距离数字疯狂飙升，下一秒直接出现在终点。我通关了，你在哪呢，小孩哥？怎么可能？愿赌服输，把宠物交出来吧。什么情况？小孩哥直接退服了。